友識夾手。朋友們，晚上好啊！今晚上不同了。莊少卿，係呀，少卿，我研究到呢個燒烤係一流啊！睇下。 上啊！讲话小声 ，OK。我做一下，王杰强，Jackie 窗也好，Jackie 窗，小声啊。对，小声，先不大声嘛，这 OK 吗？冇山啊，C4咯，因为冇山。 高啊！我 play 啦，哎 ，hello， play 啦。对呀。我前面聽到好大聲，我盡量開大下。 Hello， 又失敗今晚上。失敗不要做了，再失敗我不要做了。OK， now， 现在大小声。哇，真难搞嘞！Hello，OK， 现在浩林先生，小声。哎呀，惨了。喂。 好，很小声，右上、斜上、斜上、斜上，好右啊！就不用讲。Hello， 然后烫到伤啊，奇怪哦。Hello， 很大声了的哦。 我整个耳朵都顶不顺了，什么原因啊？麦 ，Hello， 小声 ，Hello， Hello， 音乐 OK 吗？冇聲添啊！Check one。 再大一点 ，Hello， 嘿，嘿嘿，有聲咯，有啊，有音樂聲嘅，有音聲有冇 ？OK， 现在我講話都沒有音樂了，好零零聲聲啊，我這裡好大 ，OK， 小聲 ，OK 了。 哇，真難搞哎！點搞呢啊？你搞也唔聽呢？有 ，OK， 很美聽嘛！吳秀英 ，OK 有上啦，成網 OK，Thank you， 我黑當係會做咯 ，at least。 有了啊！黑狗啤對你有益。OK。黑狗啤真係唔係對你有益咧？很大聲啊！現在我大聲了，點點？有。OK。讓他裝，等我。讓他裝。 OK， 我
我呢個 background 音樂 OK 冇？個仔食盲食包啊 ？OK， 好睇上路咁樣啊，試上啲嚟。好 OK。你話黑狗啤真係哇，對你有益啊！廣告嚟㗎嘛，梗係話係好啦。係咪 A 哥好多咧？冇辦法啦。好啦，以前我個冰 boy 啊，有一個叫做豬頭啊，日日都3支大黑狗，入到手都震埋啊！條歌冇掟筋啊，真係傷到肝㗎。嗱，今日有一個新聞啊，有一個28歲飲到而家85歲啊，仲生生猛猛。佢話飲黑狗啤飲咗總共飲咗30萬啊，30萬。由28歲飲到今時今日85歲，你話幾犀利冇？飲咗年，即係話飲咗47年啊嘛，47年飲咗30萬。阿叔飲色酒1年都成千啦，係咪？嗱，10年我都10幾千咯，有冇？邊度嚟得啊佢？啱啊，好嘢咧，好啊，check 下呢個音樂先，嚇，要嚟茶低泡咩咯？飲茶低泡咁地喎，你啊，唱歌咯，眼前聽人用啊，音樂，再講音樂是怎樣？我自己不知道的。阿喬，梁萬喬，再一次，出去過了 ，Go， Yes。光前後本是後年化妝，牌前邊科是後年睇貨，要過熱豔照我後年尖爽，妖言出笑我講後年郎，買糖茶白灣後年有裝，燕朝慢慢一後年暗盡，趁我受累過熱年是年用。願堂裏一連舌來信，愛家裏阿爸團出來往，行道裏事都詐極唔放，雷風吹遠航迎妻天堂，謠言情溫都講後年狂，後台我一話後年閃爽，要錢買唔到先至驚狂。最要計女冚唪唥突然夾放，咩做？要熱都講後年忙，餐前後半是後年化妝，牌前邊科是後年睇放，要講熱豔照我後年尖爽，謠言出笑我講後年郎。買糖茶赤灣後年有裝，燕朝慢慢一後年啱盡，趁多受累高年是年用。達哥死咗啊！唉，達哥，冇辦法啦，人終歸總要死一次。連舌來信，愛家裏阿爸都團出來往，行過裏事都賺嘅唔放，雷風吹遠航嘅前妻天堂。謠言前彎都講後年狂，後狂撥聽話後年閃爽。
有錢買唔到身體健康，最要計累冚唪唥突然間放。最要計累冚唪唥突然間放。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哎呀，慢慢真有種矜愧啊，真叫矜愧。哎呀，講到阿達哥，係同阿達哥是好多年咧，望個相信啊。阿達哥咧，應該4年前，幫我哋拍過一套片叫做《冠軍歌王》。冠軍歌王，嗰陣時我小黑姚以秦勇在老汶那邊拍了2天1夜，真係辛苦一下了。謝謝你們今晚上自動給星星啊！謝謝 ，thank you， 多謝㗎，唔該。嗱，阿達哥咧，我就叫做達哥，因為我大過佢啦嘛。33年前。我哋響 TVB 咧就識到吳孟達啊，有張相嚟睇啊，33年前，信唔信由你睇下，睇到嘛？4條友，嗰3條友都行車咯，借翻我仲喺度做直播，唉，你話人生有幾個10年啊，阿達哥啊！4個人合照，而家剩翻我一個。阿達哥雖然只係配角，但係一套片少咗佢啦。嗰套片就好似冇靈魂咁咯。48年前呢個48年嘅老戲骨啊！邊一部戲唔係佢係靈魂嚟嘅？我哋講賭聖入邊嗰個三叔賭聖9品芝麻官。嗰個咩叫做咩啊？包有為 ，OK，《鹿鼎記》嘅海公公喜劇《天若有情》個太保，跟住少林足球嘅黃金右腳。阿輝啊，大家知道冇？我唔係長命100歲，我係長命120歲。喜劇唔係個個人都識做喜劇嘅，你知嘛？真係多謝達哥咁多年嚟俾我哋咁多笑料，咁多作品。達哥一路走好，達哥真係冇辦法啦，人生老病死啊嘛。OK， 謝美鳳，OK 啊。今晚上如果做得不好，我要休息1個禮拜，慢慢去研究。現在還 OK 了。嚟，我講一件事樣，揸叉子啲貓豔手照，前2日嗰個報紙又賣，嗰條友11千罰款啊，11千，坐牢1個星期，哇，還要吊銷2年來生，而講而咁嚴照冇，捱粗卡嚴啦，冇搞笑，係記得前有講得。揸叉5號驗手照，亦有白中笑，亦講笑嘅驗手照，有罪有罰罪，那是罪該清笑，驗罪照雙條，驗到來就搏命要，打到呀老婆就半夜都愛照。Hello， can you？ 叉叉5號驗手照，相見嘅老朋友，最怕那蒼落行權冒面來叫。叉叉5號驗手照，10蚊一千幾條，來生要愛吊銷，那換業嘅假股了。連衫都冇，人哋創業看啫，做咩？要講一班劇啦，
伊讲个班嘅人都狂到去死啦！嗱，點解業務叫黑狗命對你有益？平時不做虧心事，半夜敲門也不驚。而講呼叫俾後父，而驗驗下就苦盡甘來啊嘛！啊，佢哋個朋友凍啲啊嘛，係咪啊？第二個啊，等一下。 稍安勿躁。声卡有讲话声音的设定和唱歌声音的设定，所以你讲话用到唱歌的声音。现在你讲话是用到唱歌声音是咯，不然怎么样？我用这个麦的声音，用这个，还是我用这个？ 怎么样我不知道呢？哎，真的很难搞。这个，我讲话用这个 ，OK 吗？不是哦，这个是麦的声音。怎样？我现在有点乱了嘞。现在蒙是不是这个声音？对不对？麦声音 ，OK。 现在我用麦的声音，这个，然后我唱歌，我在写首唱歌，好，我再试一下啊 ，OK，Yeah，Take one， 心好笑。 泪見了，愛上鹽醉，再多加添幾杯，過後也唔言句，愛將愛刺甲斷罪，濃濃照見乾到冒昧，氣焰的平平後醉，人人都鬆鬆腰上對。 貿然嘅感應相會，人情啊用醉心矛醉，再多幾杯都濕碎，何必日日加醉，笑笑會了誰愛相追，愛相追，假若10杯，見乾都5000醉。Hello， 你歌唔歌咋？ 没有办法了，一条鱼，鱼一条，是什么鱼呀？贵得不得了，为2000多买一条，吃了它是否长生不老？从前1kg才几毛，送给人家吃都。 不要，有钱人现在到处找，吃过了才算富豪。穷人家一时吃不到，它的价钱比工钱高。原来这一条珍贵的鱼叫做忘不了，吃了它忘不了。明天一早。 上厕所就冲掉。哎呀，真难搞啊！还是要再研究一下，它的 echo 很多，再换个 echo。Hello，这个不行，这个不行。Hello，这个 OK 吗？ 也是不可以，这个更加不可以，这个不可以，是这个了，这个最干净的了。或者我用麦啊，麦讲话也是有啊。Hello， 这个是什么原因啊？这个讲话啊，这个讲话 OK 吗？来，这个讲话。 庄，这个讲话很好，这个很好，
哦，应该用讲话用这一个，讲话用这个，讲话用这个，然后我唱歌用麦这个，应该是咯。阿曼，应该现吗？好 ，OK， 我讲话用这个，呀，阿庞传 ，OK， 哎呀，讲话用这个 ，OK， 我喜欢唱一首华语歌，我找出来一下。我很年轻就喜欢唱这首歌的，那时候我16、17岁，我喜欢唱这首歌。洗表我听，把生命交给歌唱。把生命交给歌唱，把生命交给歌唱，歌唱到完全自由与解放，千万群众安置兴奋的热泪，歌唱到民族和平与狂欢，伟大阵列汹涌澎湃是巨浪。铁一般的队伍齐向着前方，怀着理想，抱着希望，追求大众的不变人权。热血是神话，理想是坚决，声调是水壮，把生命交给歌唱。生命交给歌唱，歌唱到完全自由与解放，千万群众看着兴奋的热泪，歌唱到民族和平与狂欢，伟大阵列汹涌澎湃是巨浪，铁一般的队伍齐向着前方。怀着理想，抱着希望，追求大众的不变人权。热血是神话，理想是坚决，声调是水壮，把生命交给歌唱。怀着理想，抱着希望，追求大众的不变人权。热血是神话，理想是坚决，声调是水壮，把生命交给歌唱。是的，很老的歌。那时候我是5、6岁，我哥哥很喜欢唱这种歌。哎，这种歌好啊，把生命交给歌唱。来分享一下来。哎，今晚星星，星星你该知我心。15没有了，还有15的月亮啊，狗背啊！以前我在乡下，那时候我也是4、5、6岁，60年前，我家在松街不是王先讲，看电影，那电影院的屋顶啊。四面围墙，冚唪唥是那百姓来的，白天看戏只有风扇啊，热到你要死。下雨天看戏啊，那个雨声比人声更大，哇，吵死了。跟你讲啊，你看戏啊，你一定要提防那个鱼死有没有口香糖啊？那个口香糖啊，很多那些很坏的家伙，他吃了把口香糖粘在那鱼死那边，因为那鱼死是反起来的嘛。你一进去梦啊，你打开你的桌啊，哇，满屁股都是那口香糖。还有最重要，你要带上火柴去啊！以前60年代那有打火机，你要带火柴去，因为那个把手啊好多木塞，你知道吧？所以你要拿火柴，你烧那个木塞，跟你讲。谢谢你们星星，我收到你们星星啊，阿满有星星啊，哎。怎样买星星的我也不知道。我那天买了1000页，还剩下500页啊！狗头人来了，狗头哎，
分享下狗头啊，狗头人，狗头人谁来的哦？啊，李兴兴哎，我老家在五支啊，以前是啊，后来我搬去狗头，没有办法了，去养猪嘛，去狗头养猪。美凤你好，美凤，啊，今晚上做1个小时，来黑狗对你有益。其实我没有准备到你们这些当离世人的啊，有否？我下次找音乐，因为这音乐有版权的，我今天很小心。古来人，我会很小心啊。来，嘻嘻哈哈，又过了半个小时。哎，唱我支歌就安全，哦。这首歌我很喜欢唱，那歌词我又忘记了。看一下在哪里哦？啊，歌都不见了。哦，有，来，慢慢來，講咪？唔識講，唔識講，唔識講，唔識講。我賺到了貪水，越唱越心碎。在條條相識，哒哒哒哒哒，哎呀，沒有星座了。從前兩家相愛，我愛到海岸簽，發誓唔愛變心，撤退唔愛騙人。No， 我賺到了貪水。你都有熱會 ，Hello， 事情係同期相識，教你呢都唔硬，下位師傅，音樂很大聲啊，這沒有聲，這你們講沒有聲哦。我賺到了貪水，冇啥音樂，你都有熱會。事前係同期相識，但係又唔知佢係誰。從前兩家相愛，我愛到海岸簽，發誓唔愛變心，唔愛騙責任。我賺到了貪水。有以為啊，鬆了那線，事前的好消息。OK 了，哒哒哒哒哒哒，一定可以㗎，好水啊，肯定可以㗎。啊，對了，已經鬆咗嗰個線嗰度，姐呢 ，thank you。萬般嘅姊妹，送我一聲，事前嘅同期相識，夜夜在夢中相會，終有來相會，夢中來相會，講好了歌唱。我一定要唱得很好這首歌。來 ，Yeah， Yes， check one。賺到了湯水，一到有熱會，事前係同期相識，但係唔知佢係誰。賺到了湯水。萬般嘅滋味，自從才調調分手，夜夜在夢中愛相會。從前兩家相愛，我愛到海岸線，撤退愛劈兒，愛上劈責任。
上的心碎，在条条分手，夜夜都创伤往浪归。Alright， 原来他有线，可以不是说了，那又来了喂，啪啪了。爱上到了汤水，黑斑斑的姊妹。 在跳着分手，从前两家相爱，爱对方爱安静，发誓不爱变心，绝对不爱骗人。在离开了他时，也披上的心碎。 爱到生，爱到死，发誓不爱变心，切土不爱骗百年。离开了汤水，也披上的心碎，平时的甜言蜜语，夜夜都苍茫浪归。平时的甜言蜜语。 夜夜都创伤往浪归。Ladies and gentlemen, Taxi.